在哪里看过？就是学校。啊，学校啊，那你觉得这个菇可不可以吃？应该是不行。为什么？看起来就是不行吃啊。对吧？不会觉得说就是很可爱，就想要说把它煮来吃还是什么？不会，就知道它是有毒的。对，您觉得可以吃吗？应该不行吧？为什么？因为对菇不认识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会采来吃吗？不会。为什么？是观赏。下雨下太久了，第一次看过。哎，第一次看过。啊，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品种吗？你敢采下来吃吗？不敢，不敢，不敢。为什么？怕是有毒的。